如今陛下也是拿隋王没有办法了，都怪我，我就不该把你卷进这一切，让你受这样的委屈。夫君这是又小瞧免唐了，我真没想到。查到最后，却是一场空。连三司会审都无法推进。早知道这样，我宁愿将你就留在真州，大不了挨你一顿骂，那也好过现在这样，连退路都没有。想到当年在养山的时候。 小道上四杰，大道年节。你我都会倚天灯指战。我当时抓了一个你的人，我以为是个逃兵。然后我还查到了他的车里，全都是天灯啊。我当时就在想，战局都已经如此的紧张了，这个叫陆文的，还有这份闲情逸致。 去看天灯，那当然了，人这一辈子又不是只有刀光剑影、国恨家仇。我与你交战，不也是为了能让身边的人过好安稳的日子？逢年过节，有酒肉吃，有新衣裳穿，还能看一场盛大的灯火。 灯火，我知道夫君常年忧思枕戈，但是我不想让你忘记，忧思和劳碌并不是目的，好好生活才是。所以啊，不管是什么隋王，还是三司会审，与心上人开开心心的过一个佳节，才是眼下最要紧的事。